一会儿到了下一站取经，你就下车啊。春生，跟你说实话，自从你受了伤之后进了医院，我知道只有回北京才能治好你的伤之后，我已经跟上级打了复原报告。反正现在战争也已经结束了。 我也尽到了一名军人应尽的职责，我应该去照顾那些需要被我照顾的人。小梅，我不需要你照顾我，我自己能够照顾我自己，真的。不是，你要是不放心，这不还有列车员排队给我送温暖呢？ 操什么心啊？对吧？吃点水果。不是，小梅，我快吃。小梅，你来送我，我就很感激了。嗯。 这剩下的路，你就让我一个人走吧。我不想觉得自己是个需要需要别人伺候的废物。反正上级已经批准我复原了，我现在送你回北京。 到时候你想让我管，我也不管了。你不是废人，你是英雄，真正的英雄。 别说残疾人什么的了，回北京做手术，你就能站起来了。你还是原来的你。还没看清梦中的脸，寻到星空下的海边。 间起北漂落的书签，饿了吧？我去餐桌看看有没有什么吃的。看那盛开的花，耀眼在山谷，还在沸腾着初见的。 的勇气，抵挡所有的孤独。